打呼当下都没有感觉，就是要怎么知道自己是哪一个种类的打呼？所以他是一个胖子，但是他有鼻塞。其实大部分都是混合型的，多多少少你可能会有一些鼻塞，然后有一些呼吸道的阻塞。而且你讲的没有错，就是打呼的人当下是没有什么感觉的，他可能只会觉得隔天睡眠品质就觉得差，对，觉得比较累，因为打呼甚至有严重到睡眠呼吸中止，他可能在打呼到一半会停止呼吸，然后可能然后他又开始呼吸，所以他自己没有感觉到自己有打呼，但是他会觉得说哇，每天都好累。真的有这个状况的话，我会建议说，真的要求诊了。那我其实有看到网络上很多就是可以缓解打呼或是拯救打呼的一些小工具，对，就一个是什么把就是脸上绑起来，让嘴巴打不开，对，让嘴巴逼迫你用鼻子呼吸，对，那个可能在那个东皮都买得到的东西，对，那个有用吗？应该是说市面上有几种号称缓解打呼啦，一个就是让你嘴巴打不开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好像贴在鼻子这边可以让你鼻孔稍微大一点点，吸铁的那种，对。那老实说，我觉得他们都有点像治标，我自己觉得效果都不是很好。但是如果你是非常轻微打呼，你可以试试看，把嘴巴强制合起来的，那这种对于有些人来讲也是有效，他可能是习惯性用嘴巴呼吸，嘴巴合起来可能会好一点点。但是有时候你嘴巴为什么会打开呼吸，就是因为你光靠鼻子不够啊，对，因为可能就是因为你后面已经堵塞住了，或是你鼻塞太严重，所以你身体才会自然而然在你睡觉的时候用嘴巴呼吸嘛。那假设你在睡觉的时候你把嘴巴合起来的话，有些人他可能睡到一半他会觉得有窒息的感觉，他会醒过来，因为他就吸不到空气，因为嘴巴本身就是他的代偿。